哇，你好，辐射冷却作用明显。今天清晨啊，在新竹苗栗这一带低温还是只有在10度左右，但白天随着东北季风在减弱，阳光露脸，温度回升，在高雄，在南投，这种最高温来到了28度哦。今天呢偏东风影响，所以降雨主要还是在迎风面，尤其基隆北海岸跟宜兰这一带。明天白天天气还算稳定，但明天晚上开始有风面要影响了。所以明天白天来看的话呢，只有在东南部这一带有些局部降雨，但明天晚上风面到了以后，中部以北降雨几率都会提高。温度部分主要呢还是白天舒适，早晚稍微偏冷。卫星云图一块来了解。云图上您可以看到呢，今天在台湾南边这里其实有一些云层水汽在接近哦，还好呢对台湾影响不是太大。主要今天还是因为偏东风在吹，造成迎风面今天呢有些短暂雨，尤其在基隆宜兰这一带雨势相对比较明显一些。不过等到明天要留意咯，天气呢慢慢有些变化，最主要在明天开始呢，北边有一道风面要逐渐的接近台湾。不过明天白天这风面还不会直接影响我们，只是封面之前的东南风在吹，把这水汽给带上来，就造成迎封面包括了台东、屏东甚至到高雄，明天白天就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雨出现哦。不过呢在花莲以北啊还有台南以北地区，明天白天天气还算稳定，只不过在下半天开始，随着封面的慢慢接近北部地区，明天下半天过后云量开始慢慢增加，接着等到了明天晚上的时候呢，受到封面通过的关系呢，包括了在北部甚至中部，明天晚上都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雨发生，要提醒您如果比较晚回家是要留意的哦。而接下来等到后天，也就是礼拜四礼拜五的时候，封面虽然过了，但是东北季风增强，加上南边也会有水汽上来，四五这两天水汽会比较多。目前资料看，除了北部东半部之外，中部南部全台各地这两天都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雨，要等到周末假期之后，南边上来的水汽变少了，所以呢西半部在这个周末天气呢会恢复稳定，只不过东北季风持续吹，东半部目前看在周末还是会有一些局部降雨的哦。而温度部分透过地面天气图谣来看到，风沿着等压线吹，今天呢东北季风在减弱，转为偏东风，温度比昨天再回升一些，明天慢慢转为有些偏东南风，因为封面之前的东南风影响，北台湾明天温度会比今天再回升一些，全台各地白天舒适，但早晚温度还是会比较低。明天北台湾来看呢，大约就在15到23度左右，就在中部地区16到26度，日夜温差相当大。南部呢则在18到28度上下，东半部19到25度上下。温度转变是在后天礼拜四的时候，因为呢有一股东北季风南下，所以到时候呢在北台湾温度呢会比较明显的下降转凉。其他各地我们提到，因为云量变多了，有些降雨了，温度在礼拜四也会略微下滑，所以最后呢这天气上的小叮咛就要提醒大家了。明天来看，全台各地主要呢是早晚温度会比较低一些些，封面接近，明天晚上之后呢在中部以北降雨几率增加，比较晚回家带把伞。西半部地区明天清晨可能会有局部浓雾，行车用路特别当心。还有中部以南明天下风处空气品质会比较差，明天天气透过图卡一块来关心。明天北部地区呢，温度会比今天再回升一些些。下半天开始呢，随着封面接近，云量增加。晚上之后呢，降雨几率也会进一步提高。台北、新北高温23度，桃园15到22度，新竹、苗栗15到21度。而到了中部地区来看的话，在明天白天多云到晴，不过到了明天晚上之后呢，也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雨开始发生。台中17到24度，彰化16到23度，南投16到24度，云林16到24度，嘉义16到25度。西半部地区在明天清晨要提防可能会有局部浓雾发生，中南部的空气品质会比较差。另外呢，在高雄、屏东，明天呢因为南边水汽接近，可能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雨的哦。台南17到24度，高雄高温26度，屏东高温27度，
东半部地区呢，主要是在台东地区，明天迎风面有些局部降雨，19到24度。花莲、宜兰、多云到晴，高温25度，宜兰低温16度上下。而在外岛地区来看，受到锋面影响，包括了在金门、澎湖会有些局部降雨发生，马祖高温16度。未来天气透过图卡告诉大家，我们提到呢，明天白天主要是东南部有些局部降雨，明天晚上锋面影响，中部以北降雨几率提升。礼拜四、礼拜五，东北季风加上南边水汽，各地都会有一些降雨情形，温度也会有所下滑。锁定台视气象，君凯每天跟您聊天气。